谁说女子不如男？近日，女厨师单手颠锅30斤田螺在网上爆火，网友直呼这哪是颠勺，这是林黛玉倒拔垂杨柳啊！南哥看这美女颠得那么轻松，也想试一下，但是试了2下之后，直呼不行，搬不动啊，太累了。兄弟们，这他是个力气活呀！看看我这汗，我来接力。你白扯，你整不动。我是最慢的。哎，别整了，别让他整了，飞扬，下去吧，别帮忙了。哎，有味儿，好吃，好吃。来，兄弟们，南哥现在把这个螺给它塑封起来，一会儿我们去看看这一盆螺到底能卖多少钱。一盒啊，哎，你看，来一盒。好嘞，尝过都说好。来，美女。10块，还剩一点啊，快收摊了，咱收摊了，不卖了。现在是8点钟啊，我们至少还能卖1个多小时，应该是能卖得没这些，也就剩10来份了。这么畅销的辣炒田螺到底是怎么做的？秘诀就在这包麻辣炒料上。我这个料你就来吧，炒啥都香啊，炒鞋底子都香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个料为什么好使，是因为我这个料里有很多的香料。谁家的大厨炒一个小海鲜也好，炒花甲会用这么多的香料，没有一个用的。但是我这个料里加了这些东西，它炒出来的又能吃到海鲜的味儿，又能吃到麻辣味儿，它回口还有这个香料的味儿，它有没有记忆点？你用我这料炒田螺、炒花甲，在你方圆5公里之内叫打对手。刚刚多的复购客户，做干锅、做烤鱼、麻辣小龙虾、炒个海鲜、麻辣鸭头、麻辣牛蛙、毛血旺、水煮肉片都好吃。没错。然后你不会用的话，我们还有视频教程，教你这个料怎么用，怎么炒菜。你要相信南哥，你就拍上一单。只要你是开餐厅的，你看我这个料能不能让你有一款高毛利的复购的菜品。兄弟们，就是这款多功能的麻辣炒料，现在下单还有618活动，赶紧点击下方小黄车选购吧。